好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哈？今年不只是追逐 AI 哦，还有一个事情非常的重要，就是连高股息 ETF 其实今年涨很多。现在进入到3月了，看到大盘如此的震荡哦，会发现很多董事会召开的时候一公布股利，其实对于他们的股价也非常的有保护哦。所以现在资金回流到价值股，到底高股息 ETF 现在要卖吗？还是反而是买进的时机？就要来请教股鱼了，因为我们非常的久没有好好的跟大家聊高股息。如果以去年来说，大家觉得说，哎呀不会涨啦，买什么高股息？今年完全不一样，资金大风吹。现在价值股因为兼顾了它有 AI 的题材，它甚至有金融股，又有息，所以现在资金回流到高息 ETF 上面，绩效有人今年2成多哎。哦，没有错，我们在今年呢检视高股息最近的一个表现啊。有很多档的高股息啊，那个都是双位数的一个成长啊。是，所以呢，其实呢，我们在最近的一些个股，它的一些配息数字上面，我们有嗅到了一些端倪哦。什么端倪？配出来的现金股利都很高哦，但是加上了去年它可能比较不受青睐嘛，是，所以呢，本益比低。现金股利高，你就会得到呢，它的殖利率的表现呢就会非常的好，所以像这样子的话呢，就会非常有利于呢价值股，甚至呢高股息相关的一个类股，在今年的话呢，有机会交出一些很好的一个表现哦。好，因为今天是元宵节，对，所以你竟然还设计了灯谜啊？对，没有错，这些都是高股息股吗？当然都是高股息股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是放在这里呢，让大家来猜一猜，对不对？在过元宵的同时的话，顺便呢来猜猜看呢，有哪一些高股息的一个个股，放在里面也适合，自己来投资呢也非常的适合。好，观众朋友先猜哈，但是我们想请凯哥，我们的产业达人，你选一题来猜好不好？大家都会觉得高股息的股价可能都便宜，都可能都不上百。这里面就有一档非常高价的股票，吴成理、赵盛世啊，这是一家高价股吧？对啊，赵盛世，对啊，你猜是谁？吴成世嘛，汉唐。汉唐，因为是盛世，汉唐盛世哦，有答对吗？哦，当然是答对的。哇塞！哦，第一个就被人家得分了。汉唐是高价股里面的高殖利率价值股哦，对，没有错。好，小明同学呢，有没有要猜什么？你今天眼睛瞪那么大，压力给到我身上，我也要猜对嘛？我想。我要选我二弟天下无敌，你二弟天下无敌。对，讲到二弟一定是谁？联电嘛，因为大哥是谁？台积电，对不对？对吗？联电对吗？没有错，他答对了。哇，联电今年可是倍数涨哎。是的，没有错。所以呢，你看哦，我们在灯谜里面的话呢，都有一些股价表现不错，殖利率也不错的。那除了这些之外呢，我再帮各位再整理一下。事实上呢，今年有一些 AI 相关的类股，不仅涨幅不错，它整体目前已宣布的一些殖利率相关的表现的话，有没有随便都超过5% 以上啊？好，而且这一些的话，很多都是热门概念，对不对？对，刚刚讲到的，成熟制程也有，对不对？封测也有，记忆体也有，通路也有。对。所以呢，你不要呢说，过去呢这些股票啊，好像只是在 AI 类股里面交出高股息，没有什么。你不要忘记了啊，这些股票的话呢，今年以来的表现非常的抢眼，而且呢，有一些公司的话，根本就是人家呢 ETF 里面的标准清单嘛。尤其是刚刚小明同学讲到的，我二弟天下无敌。你知道二弟为什么天下无敌吗？你看我这边呢，帮你做了一个整理哈，这边是目前市场上所有的高股息 ETF， 请你帮我看一下，有哪一档没有把我二弟放到里面去的？应该有超过20档。对，没有错，都有联电。对，没有错。那当然绩效不得了啦。大家都放进去，资金就往里面簇有嘛。你看在题材股的部分，它有搭上 MCU 缺货的题材，它有搭上 Power IC 的一个需求的题材，它还有搭上 CPU 的一个题材。对，所以你看它。今年最近半年以来哦，它整个股价呢竟然交出了60%的一个涨幅啊！那联电最近在整理啊，对啊，你身为一个这个纯股工程师，对联电的想法呢？对联电的想法吗？就是买进就对了啊，因为大家的资金呢都在往这里做簇拥，所以你看哦，以外资的部分来讲的话呢，然后它最近的话对于联电可以说是不离不弃啊，一直对它在做疯狂的一个加码。再加当然它本身有非常多的一个利多题材，所以呢对联电的后市呢，我们还是非常的一个看好的。
你不要因为它短期做一些整理就对它上心的，这是不可以的。好，另外一个族群其实最近特别的强哈，也是算撑盘要角，虽然最近台股在修正，就是金融股。你以前说过，金融股什么不会，就是会赚钱。对，但是呢，它今年呢升级了，怎么样？它不只会赚钱，它还会藏钱。什么叫藏钱啊？藏在哪里？藏在哪里？我这张表呢，跟你解释一下，你就知道呢，今年金融股的获利有猫腻啊。我们首先呢，先来看一下。这边的话呢，是目前金融股它所宣布它1月整体的一个获利金额。好，它每个月都要自结。对，那你在自结里面的话，哎呦不错哦。1月的话呢，就赚进了742亿的一个金额。真的，这成绩很厉害吗？这成绩非常的好哦。然后呢，整体的年增率的话呢，竟然高达25%。但是我跟你讲，你如果以为金融股只有这样子的话，那你就看走眼了。因为呢，金融股的话呢，它接下来要跟新的会计制度去做接轨。那这个会计制度里面有一个东西非常的特别，就是呢，你的资本利得是不能够放在你的损益表里面的。我都已经有资本利得了，还不能放损益表？这个就是呢，它藏钱的地方了。是。可是你知道吗？这个金控怎么可能说我赚了大钱却不好好的出来做宣布？这是不可以的。所以我们来看有2家公司，它耐不住寂寞啊，封不住它的嘴巴，做了什么事？它把它公布出来了。那目前来讲的话呢，像富邦金跟呢凯基金，你帮我注意一下哦。它目前在账面上公布的是1月获利是101亿，对。可是实际上加上它的资本利得。它的获利的话是197亿哦，快翻倍哦，会翻倍哦。那我们的整体的年增率的话呢，就变成是49了。要是大家都公布了，那怎么办呢？那岂不是来到100%的一个增幅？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前一阵子金融股的状态特别强吗？那其中有一家很特别。彻底的被低估的那家公司叫做台新星光金这间公司，就是合并其实也没有多久，对，往右上角走，而且最近台股的震荡似乎对它没什么影响，根本就没什么影响嘛。你知道为什么没有什么影响吗？来帮我看一下下面的大户持股，你有没有看到这个大户持股？对，你买那么多干嘛？大家一直疯狂的在往上买啊，没有人想把他手上的台新星光金做卖出的一个动作。为什么大家只进不出？就是因为它即将要认列的这些状况的话呢，可以去支撑它整体获利的一个表现。所以呢，你说像这些个股的话呢，它都是一些高股息，它的一些经常性的一个配置嘛。所以你看，我们来看一下在台股市场中，大家最受欢迎的那几档高股息的产品，919、929、56、878跟713，你看一下它今年的一个最近的一个表现，随便都交出双位数的一个增长。以前3名来说，都是20%以上。第1名是919，也是大家很喜欢的有22.64%。对，那当然了，像919的部分的话呢，它除了报酬率交出最高的一个表现之外的话呢，它在最近的一个配息金额的调整上面的话呢，也非常的不错还调整配息金额吗？把它往上彻底的去做了一个调整。所以你看在过去呢有一段时间，高股息的产品它的配息金额是往下的。可是最近的话呢，因为大家都赚钱了，赚钱之后当股息配出来，它整体的配息金额的话呢，也开始都往上来做了一个调整。所以呢，当大家都在调整这个过程里面，接下来就要比什么？比什么？比谁发的多，比谁能够配出更高更好的一个殖利率表现。我们又回到这个高股息的太平盛世嘛？对，没有错。刚刚有一题是这个对。现在又开始回到说配息可以有期待拉高了。对。当我把呢一些数据讲完之后，你就知道为什么这么值得一个期待。放天灯。我们今天呢来帮各位呢放天灯啦，好不好？我们这是环保天灯。对，这环保天灯这环保天灯当中，我们把最受欢迎的3档高股息拉出来，帮你做 PK 的一个动作。是比如说呢，0056、00878跟00919，也是规模相当大的3档。对，那这3档里面的话呢，我们来看能够拿出来配息的项目就在这个地方。好，资本的平准金、收益的平准金。对，那我们把这个东西呢，去除以它目前的一个净值，就相当于呢，它有能力可以拿出来配息的一个比例。你知道里面谁最有本事拿出来配吗？好，现在看起来有标红字的，对，没有错，919有标红字的这个919的话呢，它最有本钱呢，可以把它那个手上的股息呢拿出来做分配的一个动作，而且呢，它不是只有拿出来配而已。
我们呢在这张表里面的话呢，看到了一个深情的故事。哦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什么深情的故事？你知道过去高股息的产品会因为环境，会因为政策，会因为各种奇奇怪怪的理由去做配息的一个调整。可是高股息其实因为领的人，对不对？会希望有稳定的现金流。对，如果一直乱调整的话，对于这些股民来说不公平。对，所以呢，你在调整的过程中，大家就会说你是个渣男，你始乱终弃，好，你变来变去。对，你帮我看在这边，最近12次的配息，对，有12次呢都达到10% 以上啊。哦，就跟你太太说。该给我一个什么礼物的时候，你连续12次，对，都有给他同样价值的礼物。你给他连续12次都是这个数字的一个表现，是哇，你老婆开不开心？开心啊！那你的投资人开不开心？也开心啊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你说今天他能够这样子来做一个分配的一个动作，是不是非常值得我们来为他好好的做一次赞赏？好，这说实话是真的高股息 ETF 很重要的特质，稳定配息，而且是高配息。对，而且呢，他在今年的去年的11月。他去做换股之后，对，他有把2个成分股的比重往上做了一个调整，换进来了。对，他换进来了。换谁呢？第一个的话呢，他在科技股的比重，他把它拉高到了22.9%。哦，那另外一个的话呢，则是在金融股的部分，他把比重的话呢拉到40.8%，很高哎。那你看，为什么他今年最近可以交出了接近2成以上的表现？是我们从成分股就可以知道为什么。你看。他在科技股里面，他选了什么东西？选了联电，选了世界，选了创建，选了力成。好，都是半导体，但是有分记忆体也有，设备也有，成熟制程也有。他帮你做了一个分散的布局，但是呢，不管他怎么布局，他都帮你赚到了钱。是。那另外一个的话呢，在金融股的部分，我们刚才已经讲到了，金融股它现在正在做一个长钱的动作。是。我们以前跟各位做讨论的，你如果自己呢没有把握去做选股的一个动作，那你就干脆把资金交给一档好的产品、好的经理人来帮你做一个管理的话呢，你就可以非常轻松的去掌握到这些不同题材它上涨的一个行情。这才是我们在投资里面最重要的。其实我跟你讲，投资最重要的不是选股啦，选股不是重点，那不然重点的话呢是。你投进去的钱有赚到钱才是最重要的啦。好，而且其实之前可能大家对高股息都一直想说要有息差双赚，所以前2年有比较失望一些。但今年如果选对股票的话，一样在台股大多头有息，而且价差上也能够稍作期待哦。对，所以呢，我们在这边的话呢，就来帮各位呢讲一个布局的策略。因为这一档产品呢，它在过去你看它的数字我都帮你整理出来了，好不好？随便都是。可以达到那个年化10% 以上。是那在这个数字的情况之下，投资人就可以来做预估啦。我在什么时间点来做买进呢？你如果呢想要它有年化10%买进，就用这个价格。这个大家最喜欢了哈，对应价格。你的年化如果12%的话呢，你用多少价格买进？对，就是因为它可以持续的去配出这么高的一个息，你就可以呢透过它息的数字去回推。我用多少的价格来买进，我大概呢就有机会可以领到多少的一个殖利率。而他这一次呢，很夸张啊！又做了什么事？他过去配出最高的数字是1季0.72块。好，1季0.72是历史记录，它是历史新高。大家都想说历史新高有没有可能被突破了？我告诉你，他这一次他又过分了。好。这一次它配出了0.78呀，随着台股创新高，配息也来创新高。对，它配息的部分也创了一次新高嘛。是，所以呢，我们这边呢就给投资人几个策略你如果呢今天呢本来就已经持有的，对，我告诉你，你千万不要在它转好、变更好的这个时间点把它给卖掉，这是不对的。你应该要持续做定期定额的动作，千万不要停下来。因为有非常多高股息的投资人也说，最近转好了，要不要卖掉去转更积极的商品？不需要。好，如果需要现金流稳定的朋友，应该是要定期定额，不要停。对，你千万不要停，你不要人家变好的时候，你反而把它停掉了，那你可能会得不偿失啊。那你如果要加码的人，那怎么办呢？人家1季都配10%给你，那你就记得把这个领到的息再投入，那你的部位呢自然会慢慢的变大，那你就有机会呢可以领到更多的息。那你如果是空手的，那就更简单了。我刚刚不是教你了吗？只要它的殖利率有超过10%以上，就等于呢是这一档它相对便宜的一个时间点。是那你就可以呢进场来做布局的一个动作。所以呢，像这样子的一档产品的话呢，就非常适合投资人。你在投资的过程中，
你希望呢可以获得一些价差的表现，那你也希望说在持有的过程中可以领到还不错的一个吸收，那这档产品根本就是通通一次打包都给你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3月17号会是这个0.78元的除息日哈，但是要买进的话，3月16号就要来进行买进了。对，你如果对这档产品有兴趣的话呢，今天配息的时间也很重要，3月16号，只要你在3月16号之前做买进的一个动作的话，你都有机会呢参与到这一次历史新高的配息记录啊。好，价值股抬头喽，这边非常谢谢股鱼。好，持有这个国民高息 ETF 00919的朋友，最近应该挺有感的哦。今年以来，哇，这个报酬率往上跑之外，配息连续12季非常稳定，这就是高股息 ETF 应该尽的责任，因为要让大家有高而稳定的现金流哦。那这一次又要配到0.78哦，最后的买进日是3月16号。那当然，这还是要提醒，不管您投资基金、投资 ETF， 都是有赚有赔有风险的，申购前一定要详阅公开说明书哦。好，今天非常谢谢3位来宾来到现场。台股这2天哇，罕见的出现下跌哦，因为之前不停的往上喷，但是下跌反而是给大家可以再进场的机会，不然之前真的上不了车。但是要慎选你喜欢的商品，或是让你觉得有价值的产业。也希望今天理财达人秀对你投资有帮助哦。明天再会了，拜拜。